근데 저번에 저 때네 저소당 나나 로네 저소당 통바해 시고도 때네 너와 소소타바 닌두게 단 로소다 빼메지 자 첨본 전리다 由于必须要融入社会，因此对于声闻的别解脱戒，在藏传佛教来说是极为珍贵的。 근데 나 총총값을 잡았지 그 라위 在我小的时候，我曾经说我要出家， 근데 아파 그 짜와니는 저거 말이라고도 但是我妈妈是完 아파게 我的叔叔说绝对不可以。 나그 타마 어떤 타지세네 잡아주이 我最后呢是完全的不顾一切来出家。 근데 아파 그 강한 라우소서도 되네 잡아주 잡아 로소네 되네 땜비 샴제리스 야보 짜와니는 여 말레스 대도 되네 저랑 잡아시다 맞에 대 다다 잡아주네 정도 마셔 빠다 잡아시 토바케 켈리시 투사레나 시주인 대민의 짜와니 시면 골라고도 나 아파게 我的爸爸跟我说，如果你出家然后又还俗的话，这会成为佛教极大的耻辱。所以你要么就给我立下誓言说，一直到你死之前，你都能够出家为僧不然的话不准出家。 가시 저랑 잡아 차 마서는 코 셔쇼이라고 如果你还俗了，那我就要死在你面前。 강의세도 가주산에 뒤 줘봐대 되네 네게 출렁 그 동바데 뱀지 자 첨볼은 증거리 네 요롱이나 다 참에 在我们那一代，所谓的比丘、沙弥是被视为是极为珍贵的对象。 되네 삼바데 산 특바 첨보 마하야나 주이로와 然而思维则是属于大圣的思维。 되네 존은 만존은 법라마도서 예 현킨이나 다 윤킨이나 다 산초고 샘다 펜샘다 연동세야 다 현에 대어리 뭐지 코랑 뒤 조로리 不管是否能够确实的修持，也不管是听法者还是说法者，西藏的所有的这些上师们，他们从一出家到死亡为止，嘴巴所讲就是利益心、利他心。 되네 삼바데세 다 냠리데 상하주 而修持则是属于密法。 주 대도 쪄바데 들어와주 삼육골롱데 산초승바주 냠리데 상하주 되네 숨디 도르젠 잡아서야데 주네 데데바레 所以修持是密乘，行为是小乘，而思维则是菩萨乘。因此，在这样的三者条件具备之下，就称为三者具足的金刚持。藏人是这样修持的。 오 대도 디가 꼬르데게 되네 단 동안이 이제 제바르데 셰 되네 동하도 송 갈미 이제 냠슬랜당가 꼬르데 너도 님본다고 쉬베이 以上即是将显密的差异以及如何进入密法修持的重点，略微的跟各位讲解报告完毕。 다네 다 같이 주자 예유변 말해 제 교로 다 디나로네 되네 나는 죽당세야 디슈야이 나는 죽탑 이바라 말해 냐 되일라스라 接着要来跟各位讲解如何进入密法的窍诀。 다 나는 죽네 갑솔라 코타 시당 대라리지 와롱 튀 섬주 고니 조그리 进入密法还是那一套论调，必须要借着灌顶、口传跟引导来进入。 네, 되네 당보 되네 나 냠리 생기 그 간사디 그 조이되니 슬럼 주부 탑소 왕고로와리 首先，为了要让想要修持密法的行者心中能够注入加持，必须要先接受灌顶。 네, 되네 저랑 ngazo ngubo kanche che yimbe yene ya ngarang ka nudom de che yebe ten la yenda che ko ro wa se yong a yin na
拉巴的努巴切很多啊。总体上来说，无论什么事情，在自己的能力之上，如果能够在借助别人的助力的话，事情要圆满总是比较容易的。本呢，我做的呢，这我些呢，这可能个上网了这样个努巴有不妥的呢啦，但你出来做下现在个着哇塞的，但你现在这的米也不巧多啊。比方说，以一粒米来说，本身虽然有成长的能力，但如果说再加上水、肥料、阳光、空气的助力的话，它能够更加快的来茁壮。大家那些我让做了样的呢，年龄是年到样的也接不得塞巴了，我让个深究了，你把有把马车把个，样的呢，看啥你把用个看啥现在个生活的，但我让人教用啊，现在但你把你懂的，或你把切个的。当自己想要在觉受跟证悟上来进行修持，当然本身具备这样的能力，可是如果能够在依止一位具备的这样加持力的对象来修持的话，那么它的速度是会更加迅速的。对呢，他的往南文那个说了，打往南不个缺的个的呢，活动的那些的。在给予灌顶的时候，仪轨所用的仪轨，它的意义应该要这样来理解。往南看个拉马的，打年到原的原看些也把也也把了哇，对，第一个就来预备个，但是年到原的个是拉不当。给予灌顶者的这位上师基本上他必须是要一位具备着觉受跟正量的行者，那么就以他本身这样的觉证所散发出的功德来作为基础。但呢，打往南文那个说了，一旦就拉马到我讲的那个啊，罗马到我帕蒙到我点球到我建内这的，哦，这最就了有代表样年到个，但呢原定就是了。所给予的本尊的灌顶，无论是度母也好，金刚亥母也好，圣乐金刚也好，观世音菩萨也好，那么这些圣尊们又有他们自己的觉证的能力了。哦，对，这个说了用作往过是罗马的一个绝对的人就不是这个了。以上的这些功德能力，都在灌顶的时刻，同一时间注入到弟子的心中。对，他的这当往的呢，现在个成绩老巴了，往是话些有理是吧？他往过来有理是吧？些把些，但呢，他话前面多人的有的。所谓的灌顶借由他力而来获得加持的这种说法，这个在大圣的经典里面是找得到的。也那样，我说的呢，怕往那呢，可能的呢，生老的怕就把这个他让往那样个他的上下了嘛多的呢，多那的地拉人的要嘛的。然而，确实的将这样的灌顶的加持，以实际的方式来注入赐予他人的这种方法，就只有密教才有，在显教里面是找不到的。对的呢，别像忙不些个难咯，让东汉你个前把的望远美的是只要把样压的。所以在很多的论著当中，我们也说到，显密这两者最大的差异是在灌顶的具足与否。也那样这样的呢，看人就是老的，人人就要个他们人都他们是要地能都着的。然而，这是将他人或者说这是将他力的加持注入于自心的方法，因此呢，也归纳在我们刚刚所说的多种方法这个范围里。人就是老的，我让做了做头呀也被金钱了的呢，但你往学了，我就他妈搞这个的。由于
有着这样的一个从他人之处获得加持的方法，所以我们大家都很喜欢接受灌顶。가이 세드 나랑 깔레 시라 자 먹고 8월 부스럽 때 나랑 야보 힐레 라오스 차도그리 삼버가 레와 데그라와 这是因为我们都想着说自己可以不用付出任何的努力跟辛劳，就很容易的从对方那边求到加持的缘故。 अरे तातने से ने ये जी सलोप दे के ngarang la pin tho ne nuba lem ne tada si thuguri ten tin si thuguri 当然，从他人之处求取加持而来注入，这确实呢是会有所帮助的。 yene ya ta tele ya chajin zongur wa ta 然而，这也必须要具足一些条件才行。 kai se do wang nang ki ke ma de quran la ya salop yong ki shi go go ra ma do salop me na quran la salop me ba ki ngarang kan le yong ya 重点在于给予灌顶者他自己本身也必须要具备加持才行，不然的话，他没有加持，又怎么给别人加持？ daga nang ki wang na zi ke tabla chua de yang uni shi yen ge ro ya 而借以举行灌顶的这个仪轨，也必须要是真的仪轨才行。 ka se le wang na zi ke tabla de ya bo ke me na nuba cha la to ma ra nga chu yang gen kho pin kho ane che se ta ma kha ka le ga de chera le de pha te si go ra nam de ga de chera nyo de meng de zo go te ta ga ye go re ma to ta na ga yang nyo tu ko mi do ga ko 像这样的灌顶的仪轨，也必须要确实的能够具足才行。这就好比像是我们在申以表格文件来申请，像是机票等一样的，如果没有将重点写好的话，也买不到机票的道理是相同的。 但是daga nang ki wang na sa ka kan sa te le quran la sunom juk sa ke go ro ya 那望能偏松。 wang na sa te le sunom juk sa kar wa ke go ro 同样的，接受灌顶者，他本身也必须要具备着能够接受灌顶的福缘才行。 te de wang na sa quran la le kar wa phin thok su ke nu ba ke me na te jizin disi kan yo ma re nga chu ne ba song se zu bo cha me ro de nu ba khyor sa de mi ja ma ja kan ma do me shan ro do ko 如果说接受灌顶者自己本身的并不具备接受这样的加持注入的福缘跟能力的话，这就好比像是一个已经濒临死亡的人，他的自身已经不具备任何痊愈的能力了，不论怎么样打针吃药都不会复原，会死亡的道理是相同的。 o te yin de te ne wang na ke quran la te ne salab ye ba wang na zi ke chowa te ngune tabla yan da yin ba wang hyung ke ke kan sa ngarang la le dang kar wa de ba som zom na salab yong ri te man zom na da ta che mo ri 所以，给予灌顶者本身必须具备加持，接受灌顶者本身，所采用的仪轨本身必须要是确实的方便法门的教法，而接受灌顶者本身必须要具备着福缘，这三者具足的话，那这才叫做灌顶，不然只是一场游戏而已。 te de te ne wang top ma top se ya te te ne bang bang go li ya ma ya ke ja ma yin ba wang pa nang hyo de di ke nu ba kan sa ke jö le le ma le ba wang top ma top se ya te 所以得到灌顶与否，不是宝瓶有没有放在头顶上来做决定的，而是接受灌顶时，这样的灌顶的效力是否有注入自心来做决定的。 te ne sem la ta nu ba da kan ma le ne wang hyu ne ne ja tong ta hyu ne ta te te sen so no ye ji ri ma do ta ga zang de 如果说在自己的内心里没有产生任何的效果的话，即使接受了千百次的灌顶，或许有那么一些些的效果吧，但其实基本上就是只有这样而已。 te ne ti te ne nu ba da wo ke sem la le nga ta ma da wa get up de pang la sem ju la get up de pang ka nu ba da ya po le ba yin na te ne wang na ni ko chu wang to ba ri 在自己的心里面能够确实的升起一些行善止恶的思维，
那么确实的在法中修持，那这就称之为是灌顶的能力效果产生了，不然的话不是如此。我对印度的唐波上海人就不能告诉了，往高呢，上了就了修呢，刚才的年龄设备个的你不有不也住嘞？因此，进入密法，首先接受灌顶，让这个加持注入，而令这个行者有能力来修持。但是在这个过去个嘛的，他地等的你了，他所属年龄是个的话的。但光仅是这样还产生不了作用，还必须要能够修持才行。哎，对年龄谁呀个搞的你了，吃谁呀的写呢？年龄谁当谁搞的谁呢？他别忙不些写的呀要的。有关于修持的方法，那就必须要借由引导来理解了，所以就会有着该如此、该那样、该这样修持的教导。哎，但除了宁波人多都下呢，但呢上海那告诉了，做我接人的做人是吧？你写的个哩。加以总结的话，引导可分为升起次第跟圆满次第这两者。接人是吧？等于呢，我最拉公哈大家搞的哩。升起次第指的是观修本尊跟持诵咒语。但你做人公呀搞的呢了，大就晓得呀，个扎龙推理个，但你逻辑那当扎龙推理个年龄谁呀当？观修圆满次第的话，则是刚才我们所提到的气脉明点的观修。但你甚至那当通把东巴你的啥家去不？公呀大地搞的些个哩。以及新的实相，也就是大手印跟空性的讲解。大往南对吧？当吃些对吧？的大家这那么俺那个강동도是那些要把咱买人吧。但你恐龙军情有把长街军队的这等你恐怕杨大人把东亚个切到，大所说个用都说切谁呀？那龙那完了呗。给予灌顶跟引导，并不是上师他可以为所欲为的，而是必须要有所根据，秉持着最正确确实的佛语而来宣讲。因此，在这之后，还必须要按照各自的经序里面所拥有的口传来进行。别呢，我做的那专门的我去年龄谁办也呢？比方说，如果我们要修持度母的话，当波的那往下修。首先接受灌顶，第三呢，专门年龄谁当个吃下修。接着再来求取观修度母的引导。第那往学吧，当俺那个年龄谁吧，都说恐龙军情有把西西都做东西。接着，那么在为了要能够将所求的灌顶跟引导能够确实的具备意义，必须要来确实的学习。哦，对，那第三节个呢教过的往龙吃谁个的。所以呢，就必须从这三项来着手，灌顶、口传跟引导。哦，对呢，我就等人写啊，给写上你吧。但呢，俺人就当个搞的，他多的咱们喜欢的。以上其实简略的将今天的4个主题里面的第2主题，进入密法的诀窍来简略的说明而已。当然，说吧，但呢，出啥人了都嘛谁也得学而已。接着要来讲解第3项，依据资粮的7分之。呢，这当长期中的这等于噶去就考了过的呗个，但本呢没有是那样的，那个进步的他给着不帮给，让什么都话的了哇。基本上来说，佛语也好，所转的法轮也好，其重点就是在于行善止恶跟降伏自心。
但呢，让个深究学话多了要不学用呀，但呢用呀个但呢，进行着我做但呢，也不是呀的哩。将自己的心趋于极尽调柔最好的方法，那么就是善行。但呢，让你这深究但呢，马吉巴当让马德瓦罗马德瓦谁的这些呢？你们当第一个呢，让我但呢，讲你啥也不打，没给我得不是呀的了吧？会让自己不安乐，自己不快乐，以及让自己的友伴也都完全的不安适，就是由烦恼所起的这些不善业。แต่อินดูเตเนเกดดึกบังกันน้ำยาตะโซตาเจ็กชีดูเตเนสังจิจุมเดนเดกตากันยินดีเมเปมังโบทับลามังโบหิวเสียเจบริ所以讲到行善止恶时，由于不断的宣讲，佛陀呢就讲了极为众多的法门。แต่เนตานาเยดีกกงบะตะโซแค่บะกันใจยาเปกแต่เนกงบะเจวกเต็งจุเตยังเป็นมะซิบมังโบยาระวะ而将佛的密意加以注解的论著，也就非常的众多了。ตาตาโพลนจอร์เดบะตะโซลาเนแต่เนกะเต็งจุนี่ลาโปตะเชมโบเชกสุมจาหาจังเฮียวริ在藏地译成藏文有关于佛经跟论著这样的厚厚的一本，大概就有300多本。ยานาลามังทักจุโต当然，在汉地也是非常的多。ये ने या ता ngaso po ta jana to so lo njuriya nyunyo re la njuriya njor deba ta so ya tene chor ka ten jor to chor dreng no ro so ya ta so jima zu ber wa o ten de te lama ngamo njor deba ta so ya khama bo he mi so wa de ta lama cham so ro se ba cham le 然而，无论是流传到藏地的也好，或者是流传到汉地的也好，到最后的集结呢，集结都是到了最后的时期才开始的。在集结之前，即使翻译好的这些经文已经极为的稀少，在集结之前也已经流失很多了。다 디나로네 테네 초르다 초사 접장가 탑라 야슈 세네다 삽슈 야슈다 테 초르두 야바텔라 예나 두마 타오리 而这当中累积资粮跟净除障蔽最为深奥跟最为优良的方法，就是7分支。